大家好，那这几天梅雨季又有台风，那所以很多车子都会漏水。那目前来说 ，Toyota Previa 这台车只要10几点过后，天窗都容易漏水，因为在外面风吹日晒。是我们这个礼拜预约了2台天窗漏水的车主，准备更换天窗。那远爸来帮大家介绍一下这几台车的施工状况。那目前这台 Toyota Previa， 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的拆装细节步骤，大家跟着镜头看一下。拆装天窗总成最重要的步骤就是里面的线路要拆，那这边已经拆得差不多了。我们左边 A 柱的线路与右边 A 柱的线路都要拆下来。那拆下来后，我们会把所有线路拿上来，这边都要拆掉。之后把前挡饰板这边也拆掉，那这边也都要拆。那我们现在继续施工。再来，我们拆装室内灯总成以及电动门开关总成。紧接着，我们拆装遮阳板。遮阳板总成拆装，把手拆装，后门把手拆装，后上把手拆装。再来，我们拆装 B 柱饰板，拆装吸顶电视总成，后冷气控制开关。再来，后内装总成拆装。内装饰板这边都要拆装，那这边也一样。拆装完后，我们天窗总成的内装部分我们已经拆下来了。那现在整理线路。好了，我们内装总成拆下来了，这边都是它的内装总成。那我们继续拆装，准备拆装天窗。天窗总成拆装，那目前小天窗拆下来，之后我们准备拆装大天窗。那师傅也拆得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拆装。好了，天窗总成，那我们也拆下来了，来看一下里面。那这是大天窗，那一般会漏水，就是上面这个橡胶都硬化了，那这边都有缝。那我们先要进行除胶后，再更换新屏。另外，我们看一下天窗上层。这边也要除胶，这边都是漏水的主要原因。那我们进行除胶。首先，我们先进行除胶，之后使用吸尘器。这边除胶完成后，我们会更换天窗防水胶条。那我们使用日本原厂的零件。有3条都需要更换。那另外我们看一下，我们除胶过后，天窗的部分这边已经除胶完成。那边处理好就可以安装了。我们先更换小天窗的橡皮。我们安装前面的防水条。好的，安装完成。最后我们安装大天窗的垫片，那漏水的主要就是这一块，那我们更换日本原厂的新屏，更换后就可以安装了。天窗组装完成后，那我们内装部分使用扭力扳手进行扭力方式锁紧，将每一颗螺丝平均扭力锁紧，确保维修品质。天窗组装完成后，我们进行漏水的测试，那确保没有漏水后，我们才可以继续组装。那目前检测没有漏水的状况，那之后我们就可以进行组装了。大家好，那以上介绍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Previa 整个天窗漏水施工的过程与步骤。当中有什么不了解的地方，或是想了解的地方，或是有特别深入想要知道的地方，都可以私讯远爸。